现在气缸已经拆起来了，那曲轴测试，上下摇，没有间隙，左右摇一点点，哦，左右摇一点点，小端培林，哦，这个用那一根呢，好，就这样，上去测试。小端培林这个上次才换新的，应该哦，这个很紧，完全没间隙哦，转动顺畅，转动顺畅。OK 了，曲轴 OK， 活塞环，活塞环。安装也正确，间隙正常，没有很奇怪过大的间隙。哦，这一颗也是，第一环也是，但是就很奇怪，为什么会哒哒哒的声音？等下装个消音环看看，测试看看啊。现在已经装好了，给它抹一点机油，在气缸壁润滑一下。采发杆，还有什么异音？有人听不出来啊。好，活塞给它弄到30点。OK。好，擦一擦。对。好，排气孔在这边了啊。好，接下来把气缸底座螺丝锁紧。好。装了消音环，带速有点不稳。令固声有比较小声的，活塞环的异音有比较小声。照来说，以前这个时候声音就非常大声了，哒哒哒，差点就叫小红哒哒湿了，哒哒湿了。